中国前首相特拉斯访台，副总统赖清德亲自接见，表达欢迎之意。首度来台的特拉斯谈到，他认为必须确保台湾有自我保护的能力，也表态支持台湾加入 CPTPP， 这也引发了中国外交部的反弹，批评特拉斯是过气政客，来台访问也属于表演性质。 热情握手、打招呼，身穿红色洋装，一头亮丽金发，这位就是英国前首相特拉斯。周四一早来到总统府，副总统赖清德亲自接见。我们更要感谢特拉斯下议院议员多次在英国、在 G7、 在各种国际的场合呼吁其他工业国应该要支持台湾，确保台湾保护自己的能力。 赖副总统显然有备而来，更特别大赞特拉斯在台演讲内容触动人心。身为对中鹰派代表人物，特拉斯前首相对中国态度强硬，更表态支持台湾的国际参与。I'm here in Taiwan because I believe we need to build closer economic links between our two countries. We also need to make sure that Taiwan is able to defend itself. The UK has just joined the CPTPP, the Comprehensive and Progressive Trans-Pacific Partnership, and I would very much like to see Taiwan become a member. 台英双方大谈民主自由重要性的同时，中国当然不会坐视不理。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就痛批用“过气政客”来形容特拉斯，认为这趟访台行表演性质居多，目的在捞取个人的政治资历。不过，来自中国的这些言论并不会影响台湾和国际好友继续深化交流。记者林先生、杨达理、施龙台北报道。